狼。躲白小子猎人选避处藏载，狼妈妈新定安宅于白解路打石，此地悬崖峭壁，可谓眼光能达到，脚步不能达到的地方。连续6年杀死我的小狼，每次只留巢1载。看着白小子猎人春营盘，白母狼当坐在岩石上，想起了悲伤的岁月，眼里流满了泪水，希望着今年不要重演这样的悲剧。尽管感觉着能生产几个崽子，但只生了1只狼崽，为此白母狼有着淡淡忧伤。在太阳落山的黄昏，准备着经纳木山脉奔赴钱达门山。他躺在窝里喂其唯一的孩子时，突然闻到了人的味道，那肯定就是白小子，也是猎人，咬着唯一剩下的崽子，一蹦向着钱达门山跑去。伴随着枪声，当一枪射中其右前腿时，白母狼掉下了口中的幼崽，数次翻滚才勉强站下来。白小子猎人捡到幼，甩打在地上，拴在了马鞍上。为了活命，躲在险山岩石中，舔着前腿伤口的白母狼，奶水从他乳房流出，在血迹上画一条白色的路径。彻夜煎熬的白母狼，乘白月小姐之光照之下，决定使用苦肉计教训白小子猎人。黎明时分，从悬崖绝壁上下来了，悄悄地迎风爬行。他走进白小子猎人春营盘，看到白小子猎人带着狗，乘着太阳升起远去捕猎。妻子早去挤奶，亲了儿子，走向了拴牛处。3岁男孩红格尔，他蹒跚走在妈妈身后，玩着石头坐了一会儿。突然间，牛和牲畜轰隆起来，母亲当即想起儿子，直跳下来。3条腿的乳狼咬住男孩红格尔衣服上，拖在脖子上，斩腿就跑了。哦，我的长生天！喊完，脱掉了手中奶桶，孩子母亲恐慌而晕倒了。可怜的白母狼也忘记了自己的腿痛，背负着小男孩，在高宗山西溪里埋伏度日。男孩红格尔又怕又累，枕着他的一条腿，透入其胸沉睡了。婴儿般温暖的感觉，这就像如释负重，使奶水催了下来。男孩红格尔在困倦中抚摸着，他找到乳房，鼓起脸颊吞吮了狼奶。白母狼一到夜幕降临，穿过纳木山梁，前往钱达门山，捕吃当年未孕之黄羊，恢复着虚弱的身体。儿子被狼夺去的白小子猎人，他痛苦地坐下来，若有所思。如要尝试动用多人，将会发生意外。当我们说我俩会找到儿子时，母亲母乳溢了出来，本能地想到儿子还活着。咱行动吧！孩子父母决定搬家了，他们要去俄德人山脉了，投奔斑驳之山，穿过可汗山梁，栖息于大小阿拉达尔之地，沿着乌里吉特山谷，越过寻马岭，在白山待了几天后，再往下古迪尔谷，在磐石山脉中度过了几个月。恩爱成双的白母狼和红格尔前往俄德人山梁，居住在幽默特山峰。3年未与公狼作伴，用母乳喂养了儿子红格尔。白母狼被白狼抱走的孩子，据说他在灌木丛中吹着刘海飞驰。成为载具的白狼如同长调旋律嚎叫着，各种奇异的谣言传开了俄德人山梁山区，许愿不再杀生，猎枪成了展示。一个曾经是猎人的白小子，黎明时带着望远镜出门，夜晚时失望而归，视力已恶化，只能说些问候几句，尝尽生离之苦。猎人妻子头发变白了。大年初一早晨，白小子猎人脸色发亮，看到儿子骑着白狼而来，喊着要铺白色毡子迎接，在营盘边放下红格尔，撤退了。白狼啊，恶行之主那白小子对您致以敬拜和祈祷。肌肉结实，肉便紧致长大的红格尔被妈妈拥抱着，流下喜悦的泪水。7岁男孩红格尔与妈妈并肩长高了，头发飘过膝盖，健康成长的红格尔拥抱妈妈，流下喜悦的泪水。